是成语。填写正确的成语。五颜六色是指各种颜色。多不胜数，形容数量很多，计算不完。古色古香，形容富于古雅的色彩或情调。用以上成语，为以下句子填空。草地上五颜六色的花朵正随着春风起舞。这些古色古香的房子，让这座城市变得不一样。商场上的货品多不胜数，来来往往的顾客也不少。在空格内填上合适的词语。第一题，多不胜数的货品。第二题，手工精细的筷子。第三题，小巧可爱的锣鼓。第四题，平时少见的物品。第五题，非常响亮的铃声。换一换划线的词语，写一写。天上的星星，好像是夜市的灯火。天上的星星，好像是闪闪发亮的钻石。马六甲机场街的夜市是一个美丽又热闹的地方。槟城的极乐寺是一个美丽又热闹的地方。这些美食让人食指大动。这些垃圾让人作呕。阅读短文，然后回答问题。跟表哥逛夜市。夜晚，我和表哥到夜市走走，夜市里人来人往。我们在人群中如约般慢慢游动，这里卖的食物有各族的糕点、米饭、面食等。表哥买了油条，就大口大口吃了起来。他到美国留学那几年，最想念的就是家乡的油条。有一次，他好不容易在那里的夜市买了油条，但吃起来口感不好，味道和家乡的不一样。表哥说，到过那么多夜市，我还是最爱家乡的夜市。